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金色是什么？哇塞，是个汽车钥匙糖果。紫色，小公主们，把你们手机里的紫色表情包交出来。看看红色是什么？小花朵糖果。看看绿色是什么？是一个奶酪棒。看看粉色是什么？小铲子糖果。猜猜紫色是什么？自行车糖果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。先吃乌龟小软糖。奶酪棒。巧克力。美乐迪哨子糖。蜂巢棒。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绿色是什么？小蛋仔棒棒糖。看看紫色是什么？妙可蓝多奶酪棒。看看蓝色是什么？毛毛虫棒棒糖。看看红色是什么？西瓜泡泡糖。看看金色是什么？是一个骰子糖。